叫你，叫你，快给我比一下。因为我这次看到别人弄，还觉得蛮好看的。他也是跟类似林清乐一样，两边绑各两边绑一条。他没有各两边来。有啦，来。啊，我痛。你就要乱转，你就是要乱转。我又比给你。明明人家已经在弄了，你又一直乱转，不要转了啦。好像那个，张雨君，张雨君那也这样吧。还有是，他直接变。Oh my god！ 我怎么会变成那么长？知道就好。有压到肚子？哪有？那不是肚子，那是汉堡超人的蓝莓。Oh my god！ 啊，你是秃头一族哎。你也是啊。你才是。我头发算比你多了。乱讲，我不觉得。你的头发虽然比我粗。虽然我昨天的头发是最好的，但是今天我又忘了梳。